有这个机会吼，就那亲像张博士讲的，本来是一个私人的旅游，但是因为过去甲张博士熟悉真久，伊捌退休了，倒转去台湾做 volunteer 一年，伫事务所含阮大家同工贡献真济，所以伊的牧师娘，即摆牧师娘，佫是阮过去真久长的同工，所以大家拢真好的朋友，所以来立冬就爱。小可拜一个码头，先敲电话甲伊讲一下吼，讲着了就无法度通好，就飞袂离啊吼安尼。毋过真欢喜有机会会当甲咱互相通过安尼来分享上帝的话。伫即个世间中，伫咱的生活中间，什么是伫杀动咱的行为？就是讲，咱要安尼做即个物件、做即个决定的时阵，伫咱的脑海内面，大概拢有一个观念，会甲咱变做一个 driving 吼，就是讲，伫甲咱杀互叮当迄个思考啦吼。是甚物咧支配来影响咱的选择？特别是咱做一个人，伫每一工中间，咱拢一定爱选择。对透早起来就爱选择啊！你要食早顿，要食什么款的早顿了？你要安怎样处理？你要逐日拢咧做选择。咱是什么人，还是什么代志来咧表达咱的接受，还是拒绝？我想通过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咱提供一个机会，咱互相来探讨这个基本的问题，就是讲咱一生，也是咱时时的生活中间，咱人生也是讲最后迄个效忠的对象是甚么人？咱是什么人伫尊重伊上界，就是讲效忠伫甚么人吼？以及才会是怎样影响甲吸引咱？不管是咧指引咱，或者是主宰咱的生活。创世纪这段经文，我想咱拢真熟吼。记载关系亚伯拉罕献伊的独生囝以撒的故事。其实这个故事，咱若详细甲读起来时，其实嘛充满着讽刺。也是咱即摆若愈读当时会感觉讲，哪会安尼？佮互人感觉讲真着惊的一个故事，吼。这个故事常常为类，咱若咧读的时阵，特别有一寡话，感觉会刺插着咱的心。就是讲，特别是遐话一再咧重复出现，就是讲，上帝甲亚伯拉罕讲，带你的囝，你所疼的囝。你所独生的囝，安尼一句一句，那像愈来愈强调，愈来愈进入迄个核心共款。意思就是讲，你爱将你即个看作上界宝贝、上界珍惜即个囝，来献互我。咱若知影即个故事，吼，咱若知影讲，后来当得到一个。台湾来讲，当得到一个汤生丸，吼，就讲到90几岁啊，当得到这个汤生丸，实在是疼命。哪有迄个好不容易甲上帝求得到，然后上帝你乃遮无合理，一个到遮少年的囡仔，你着爱我将伊的命，搁甲伊献倒转互你，咱真困难去想象这个故事。上帝爱伊将这个囝带到一个山顶面，就当作烧化者来献互伊。然后亚伯拉罕，咱看圣经的故事，那像伊真平静、真安稳。上帝安怎讲，伊就安怎行。带到迄个所在，起一个祭坛，将茶拢起一个祭坛，然后将茶贴伫迄个祭坛顶，然后佮将伊家己的囝甲绑起来，甲放迄个茶的顶面，就准备好势，倒起来，就要甲抬，就要甲献互伊。然后接续咱搭圣经记载讲。上帝天使出现，而且讲话，然后伫最后一刻来阻止这个谋杀悲剧的事件。上时嘛去准备一只羊羔啊，伫伊的后面，互茶，甲伊，互树啊，甲伊拔掉的，然后用迄个来正做代替以撒的祭物来献互上帝。
咱圣经若安尼读起来，到尾咱想讲，这一个真圆满，拢无代志，着安尼代志真轻松，安着过。总是现代有真侪女性神学家对即个提出一个批判，讲囝毋是干那你阿伯来喊的，我做太太敢无迄落？这嘛是毋是你的汤生丸，嘛是我的汤生丸啊！你要献囝去，敢毋免甲太太参详一下？敢你做一个查甫人，就讲安尼你去就去。若安尼转来，我想以后家庭可能无幸福啊，一定是冤家，一定是冤家。哪有可能讲太太放伊先生囡仔去，就甲献互伊？过来另外一个部分，咱嘛爱想，这件事顶面到底对以撒有产生什么款的心理创伤啊？无，若用现代心理学来讲，一定有创伤的。安尼，伊倒转去了后，伊甲伊的老爸要怎样去斗阵徛起生活？伊不是嘛咧烦恼讲，阮老爸毋知定是要北个，佮要出来，佮要甲献安尼，我毋知要安怎样。伊甲老爸中间的关系有较好无？圣经内面后当时啊，故事到遮，佮看到咱作者记载着阿伯拉罕甲以撒有甚物款的，有甚款的对话，那像无？那像倒转到底，我想因爸囝中间的关系到底？要怎样恢复？迄个信任，还是迄要怎样恢复？上帝检测，因为阿伯拉罕的即款的真忠诚的心来感觉到欢喜，但是即个代志了后，以撒怎样来看伊的老爸？对上帝来讲，伊是一个真忠诚伫上帝的一个人，但是对以撒来讲，伊怎样看伊的老爸？这拢会影响家庭内面的人际关系互动，对上帝来讲，敢会无重要嘛？我咧读新人院的时阵，教伦理学的老师安尼甲阮讲，恁毋通想讲，恁将来等去教会做一个牧师，恁做一个真好的牧师了后，安尼你着上帝就看你真完全真好。伊讲上帝佫要看你的角色是。你做一个翁婿，你是毋是做一个好的翁婿？你做人的老爸，你是毋是做一个好的老爸？你做人的囝，你是毋是佫做一个真好的囝？上帝毋是敢单单做一个讲，看一个讲，你是上帝真好的奴仆。愈读伦理学，愈来愈感觉讲，哇，要做上帝的奴仆，甲愈来愈困难的。要顾教会，要顾家庭，这个各种角色拢爱的时阵。每一个角色中间，你若扮演了无好势，你伫另外一方面做真好的见证，毋过伫另外一方面，你着做真歹的见证。那安尼人要怎样？伫阿伯拉罕即个角色内面，大概咱会当看到的是，伊对上帝来讲是真忠诚，但是对伊的囝来看伊的时，毋知伊迄个爸囝以后的关系，毋知要怎样。但是圣经内底无写，这咱爱家去体会。上帝敢真正爱咱忠诚、信实、公义，要求咱爱照安尼来生活，拢无顾着其他的嘛？对基督徒来讲，咱的忠诚是属于上帝，无任何一项事是属于咱家己，所以咱必须要准备将咱所拥有的，以及咱家己来交予上帝。甚至是为着福音的缘故，咱愿意牺牲咱家己的性命。这就是咱对阿伯拉罕献伊的囝以撒的故事，咱所得到的价值。总是，这互人受到创伤的故事，咱听了，敢会因为安尼对上帝就产生，还是讲上帝安尼就会特别搁较吸引人嘛？上帝敢真正会用遮尔残忍的方式来试验伊所听的百姓？这种对上帝的忠诚，毋是乌的，就是白的，亲像无其他的恢复啊，色迄款的所在。若毋是即项，就是即项即款的测验。咱若对今仔所读的另外一站的圣经马太福音第10章40节到42节，耶稣所提出的看法，咱就会感觉讲耶稣所提出的看法，那亲像加真温和，甲加真仁慈。
马太福音就安尼讲，遐欢喜接待耶稣，欢喜接待迄个祭司时，就算讲就互耶稣的军队者一杯水通啉，因最后拢会被确认，也会被奖赏。伫这个所在，并无提到讲因爱牺牲家己的头上啊，只要去接待耶稣的门徒，而且仁慈来款待因中间上界利势，安尼就有够业。那比这两项起来，感觉新约这个耶稣加做仁慈，旧约这个耶和华上帝感觉真残忍、真残酷。总是这两种的测验中间有一个紧张，有一个反差，那真就是真大的。总是假使咱若无为着上帝缘故，愿意放弃咱看做上界第一、上界疼惜的，那安尼咱将袂会因为耶稣的名，愿意去接待遐个不可爱。遐个咱认为，也是咱认为，也是感觉讲，伊无值得咱去听的，甚至是咱的对敌。假使咱若袂当伫咱日常生活中间去实践，全心全意、全情全力来听上帝，那安尼咱就无可能去听迄个咱的厝边，亲像咱家己共款。这就是顶面两个敬拜上帝、甲侍奉上帝，看起来那亲像对立的故事中间，阁有一寡关联性。假使咱对上帝的能力，也是上帝愿意提供甲所准备的信心，咱也无够业，咱就无法度通好放弃任何咱认为这物件是属于咱的物件。假使咱也无相信咱所拥有的，只不过是上帝按照伊的旨意来托付予咱的哪定，那安尼咱就会尽咱所有的，要去为着家己来保留、保持，而且来累积咱所拥有这物件，因为咱错误来相信，因是属于咱的，毋是上帝的。对这个错误拥有，一直认为这物件是咱的时阵，咱会有产生一寡错误的对待方式。咱过去咧读旧约创世纪的时阵，上帝创造万物后创造人，然后最后圣经讲将这物件交代予人管理。总是过去咱对管理的概念是，既然交我管理，我就有迄个绝对的权来处理这代志。所以咱对大自然者，就是讲，咱感觉这丛树我要利用，我就甲插起来；这片山坡地真水，我要开垦，我就甲插起来。我来种我所爱，这是管理的方式。感觉既然托我管理，安尼我就有迄个权来做我想要做的代志。毋过神学的反省甲演变，甲咱伫徛伫即个世间中生活反省的结果，渐渐人类对即个经营管理有无共款的想法。感觉咱人类只不过是上帝所受托来管理即个世界，伊所创造的物件。既然是受托，那安尼。最后迄个管理权、所有权，要阁属于甚物人？要阁属于上帝。既然若是管理所有权，毋是属于咱只不过是受托，所以咱就要想讲，要怎样甲咱受托的这个部分，好好来徛起，好好来运用。所以，伫几十年来，咱渐渐发展出人要怎样甲上帝所创造的这个万物、这个世界。互相来一个固长徛起，互即个上帝所创造的物件会当真固长，甲人类安尼互相依赖来传落去。所以对即款咱有认识到，虽然表面上看起来托咱管理，那亲像我的，总是那是上帝。到伊的时，要将这物件拢摕倒转去的时阵，
迄阵咱愿意顺服，将这个所有权搁交转去上帝的手啊无。所以这就是讲，伫现时咱所拥有的，当一天上帝需要这物件的时阵，咱轻要将这个主权交转去上帝的手，包括咱的性命啊无。亚伯拉罕愿意将伊的囝以撒按照上帝意思来做，这对每一个家庭来讲是会带来痛苦，因为伊的囝也是这个物件是咱上界疼，可终其尾佫毋是属于咱，总是咱若无法度通去了解。咱身为一个人的这款核心的问题，那安尼咱就会拒绝，甚至连一杯水，互迄个非常脆待的人，咱也无愿意。你想讲一杯水，互迄个有需要的人，咱平常时拢做会到，但是咱若伫过去3-4年来，迄个 COVID-19。在大流行的时阵，咱就知影讲要做到无简单。大家开始去抢水，大家开始去抢迄个水暗，抢到大家人要买拢无。但是有的人厝已经囤真济，我想我毋知影这安怎样。我知影伫台湾，大家若知影讲因兜若开起来，可能大家人上无因兜迄个水暗佮用5年嘛用袂了。迄阵，大家人拢咧抢迄个 test 迄个试剂，即摆大家一大堆拢伫厝都要过期啊，嘛无法度通去用。但是当有需要的时阵，当有一寡人伊真有需要的时阵，咱兜有囤真济时阵，却有真济人拢摕袂出来。咱碰到的问题常常是安尼，所以这个地球、这个世界是属于上帝。这嘛包括所有上帝所创造的物件。严格来讲，国家毋是属于咱的，土地毋是属于咱的，这也毋是咱的产业，教会嘛毋是咱的，甚至连囝儿，这嘛毋是拢属于咱的。咱伫圣经内面讲，这囝儿是上帝所交互咱的产业，咱来好好啊经营管理。有一天，这个产业爱搁交倒转去上帝。所以，咱不只是认知这个理论性的真理，咱也爱将这款的真理，该付出实行伫咱的生活中间。咱应该爱真宽容来看待事物甲人，并且邀请上帝显示来教示咱，要怎样接受遐个进入咱生命内面的物件，同时也爱放手遐个咱受托。却毋是咱所拥有的物件。伫教会牧会久久，经常会去处理着个别式。个别式若是活到一个8到10岁的人要离开，大家人感情得会毋甘，总是大家知活到这个岁数，大家拢会行迄条路。较困难的是，拄着迄个10几岁、20几岁，还佫青壮年的时阵，着去的时阵，迄爸母实在是心情足无共款。白头毛来要送乌头毛的时阵，通常大概心理上拢会靠大上帝讲：上帝，你宁可将我带去，你哪会安尼才残忍，互我的囡仔去？总是徛伫迄款的立场，诚做一个牧师伫咧个别式的时阵，一再来勉励咱的兄弟讲：咱在生命拢在伫上帝，拢是对上帝来，主权伫上帝。上帝伫当时互咱，上帝伫当时要客倒去，咱只有幸福那定。较重要的是，咱人生在世活这段时间，有照上帝旨意。活出迄个应该活的香味啊无，迄个较重要。检查咱拢会承认，咱常常企图要掌握遐个咱所接受还是管理的物件。当别人嘴焦只有需要一杯水的时阵，咱却
存真济水，无愿意甲别人分享。这头拄有讲过。伫 COVID-19 流行的时阵，咱经历着即款的人性，无论是喙暗，无论是卫生纸，无论是干洗手，无论是酒精，大家人拢咧抢。咱想着无公平，咱也讲去谈论着无公义，总是却无愿意放弃咱真济咱认为是属于咱的物件，咱一直掠掉这物件，因为久长以来。咱是一个政策，也是现实的状况下面的既得的利益者。咱真侪人有台湾的背景，咱知影咱过去台湾差不多1950年代、40年代，当光复所谓的光复无偌久的时阵，咱伫台湾对农业社会要进入工业社会，也是讲伫农业社会迄段时间。咱检测咧读册的时阵，拢有读到，迄阵台湾的农地改革有一个足大，就是375减租、经济有机田。哦，这个做了真好，哦，台湾的农地那像拢真好安尼。菲律宾这个国家真欣赏，讲哇，咱台湾这个会当安尼处理真好，安尼就来取经，结果就学这个物件，等于菲律宾要推动，结果菲律宾失败，无法度。为什么差别之大？台湾咧做这个375减租，这个经济有机田的时阵，迄阵的台湾的土地拢属于台湾人民的，唔是政府的。所以政府用政策落去，伊客就是客伊的去啊嘛，唔是客伫政府的，所以会成功。菲律宾的政府迄阵的总统伫菲律宾来讲，因是大地主，所以你若要375的时阵，第一个扑落去，都伊家己的土地爱无去啊。所以到尾遐好家人无法度，哦，遐权贵遐好家人，因拢是大地主，因是权力的拥有者。一个政策落去，先要对家己开刀，然后将家己的财产来分互遐送乡人遐农民的时阵，当然人嘛无爱，所以到尾啊，这个政策伫菲律宾是无法度通好完成。哦，所以当时就是讲，要分人的物件较容易，但是要将家己的物件摕出来分的时阵，是无遐尼容易，这那就去违反人的本性。所以咱活伫后人是活伫久长以来是政策甲现实状况下面的一个既得利益者时，咱更较无愿意来放弃咱所拥有的物件。简单来讲，就是咱已经真做罪的萝卜，就算讲耶稣已经来将咱对罪的中间来讨棒，总是咱犹原要活伫迄个罪中间。献以撒真做一个祭司，这个。看起来是无和谐本性的故事，应该会带予咱遮的自认或者是错误来认为咱的信仰无需要真正的牺牲的人，我想对咱来讲是一个真大的提醒。当咱搁一摆读到这个故事的时阵，咱应该就伫咱过去的经验内底，咱遭受到 COVID-19 在大流行的时阵，有部分人种，咱有看到真侪死亡，也进一步带来经济萧条，真侪人的生活拢出现问题，却咱也看到人生中间上界迄个无好的一方面，无愿意去分享咱所拥有的，甲遐真正有需要的人相甲分享。伫迄款的场合内面，咱无法度通好去确认所有的物件拢是属于上帝。咱迄阵确认是这个物件是属于我的。地主互真侪人付出因的性命甲无生的机会。所以当讲咱读到亚伯拉罕的信心的故事的时阵，咱了解到
一个真廉价，就真无有价值的即款的粗俗的一个稳定的概念，太常出现伫咱的日常生活中间。我了解到，咱常常去拍摆遐个厝顶的神明，甚至是互咱的社会出现各种无公平、无公义、分配无平均、城乡的差距，还是讲一寡暴力的事件等等的代志，只有因为咱无将上帝放伫上界重要的即个位置，无互伊成做咱忠诚的一个对象。讲到这，要来讲一个故事。检菜咱已经知过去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总干事高俊明牧师，咱嘛知伊为着台湾美丽岛事件后来发展，伊当时互人掠，就是讲伊去稳重迄阵的施明德的事件。高牧师为着安尼，到尾互人判刑，坐伫监里4年3个月搁21天。但是伫当时有2种的选择摆伫高牧师的面头前，就是讲伊爱安排保护施明德先生，互伊免得受到迫害。另外一方面是，伊若将施明德先生所秘的所在讲出来，我记迄阵是奖金500万。所以讲，伊若真轻易将这个消息讲出来，500万摕着无问题，对政府来讲，阁得到一个名声。但是你若唔肯，然后你提供伊，虽然伊无直接联络，伊请伊的秘书联络某一个长老，互伊去引导暂时来撇迄个危险的时刻。高牧师就是因为安尼，伊做这个选择，伊落监4年3个月搁21天。伊的秘书后来也成做我的秘书，因为安尼敢若敲1-2通电话尔，悠然受牵连，爱去关入监里4个月。所以做一个基督徒到尾后，当时拢会为着这个代志，你最后效忠的对象是甚么人？高牧师若毋是因为这个信仰，伊最后感觉想到就是要怎样尽忠尽心伫这个信仰这个上帝的时阵，我想真紧真容易，伊就将施明德的这个代志出来了，毋限定伊毋免受关，伊阁会当得到500万。这是咱现代人常常会拄到的一个试探，就是讲一个信仰到尾你是要尽忠对什么人，对什么代志。今仔日个社会也是现实，咱所碰到的基督徒嘛是同款。咱有看到真济世界新闻，无论伫北美所在的牧师、亚洲所在的牧师，到尾若毋是屈服伫金钱、屈服伫权力、屈服伫名声、屈服伫色情，因拢失败落去。也就是讲，因无把握掉上界尾应该效忠的对象就是上帝。今仔日个基督徒，咱所拄到的，毋是像早前讲，你若宣扬耶稣基督，你就会受迫害，你就会受到某一种的真大迫害。今仔日已经换做另外一个方式。你若无了解你所要尽忠的对象是上帝，到尾咱会沉迷伫即个世间上，这物质主义所咧运作，大家所咧追找这权力、金钱、地位、名声。咱若将这个顺序该放伫上帝顶面的时阵，咱就无法度通好伫即个世代，成做一个有好的见证的基督徒。
咱所惊的是因为咱无愿意承认这个世界是属于上帝，这也包括其中所有的物件。所以，咱人生最后的忠诚的一个对象，应该是耶稣基督。这也意味着咱互人也是接受，并且知影无有一项事是真正是属于咱家己的。总是常常伫咱安尼认知的时阵，咱却有另外一层的意思出现伫咱的行为中间，就是咱愿意牺牲别人的囝来献伫迄个假神的祭坛顶面，就是遐个贪婪、遐个欠缺、遐个安全，还是自我保护这个借口下面。先知阿摩斯捌谴责伊迄个时代的人，讲为着家己的好处，因想过头安逸，而且牺牲别人的权益，总是因对当时社会无公义、无公平的代志，点点无要讲话，也就是讲对伫别人的死亡，因已经习惯了，看真济习惯，或者是看真济了，无过会引起因的伤心、心艰苦。伫今日咱所读到的经文检采，也会当安尼讲，咱已经真习惯看到使用权力去牺牲别人的囝，使用权力去牺牲别人的物件。拄好咱俗语有一句话讲，别人兜的囡仔死袂了，若放死着阮兜的就好，别人的死拢无要紧。因为咱已经失败伫承认所有的囝拢是上帝的，若是承认所有的囝拢是上帝的时阵，伊的囝甲咱的囝其实是共款，拢是属于上帝，咱就袂有即款别人的囝死袂了即款的观念做法走出来。咱是毋是已经袂记得，咱是已经对罪的捆绑中间来得到逃放，来得到自由的人？咱是毋是已经袂记得凡事上帝拢有准备？咱是毋是袂记得任何人若接待迄个上界美事一个，或者接待耶稣，就是接待迄位找伊来迄位上帝？咱是毋是已经袂记得咱所上界忠诚的心，应该爱放伫什么所在？而且单单侍奉伊，望咱会当搁一摆来反省，伫咱的生命中间，伫最后要忠诚敬拜是倒一位？当然，咱知答案就是上帝。总是咱袂当将这个信念只有甲伊看做一款的理论拿定，咱是爱真真正正将这款的理论甲伊实现伫咱的日常生活中间，互人对咱的生活中间会当看出咱是一个有上帝甲咱三甲同在的人。伫现代，特别是北美的生活，我想咱的生活一般来讲，应该拢算伫迄个中上以上。伫咱遮已经脱离迄个以前早前打来30-40年前迄款的真艰苦迄款的过程，咱即摆渐渐家境各方面拢真好，咱的囝儿也培养到某一个程度，而且享受这自由平等这物件。当时咱感觉讲，哪亲像圣经，还是讲伫描写迄款真痛苦迄款的情形，伫咱的四周围真恶的，搁再看到的时阵，那安尼，咱的信仰到底要表达伫什么所在？会当互人看出，咱是一个有上帝甲咱三甲同在的人。当时是咱爱将咱家己
徛起的部分，甲伊延伸出去，互咱关心的范围会当去较宽。伫世界抑阁有真侪角落，抑阁有真侪人，因伫迄个所在咧受苦。比如讲，伫真远的所在，伫亚洲南亚的所在，印度，咱知影印度有一个种姓的制度，因有种姓制度。中间有一个阶级，伊称作达利这个族群。这个佫毋是排伫5个种姓制度内面。因个改一个 outcast， 就是讲，伫这个种姓制度以外，说伫印度的社会内底，差不多上界卑贱的。咱中文佫改翻做，看到迄个名，咱就感觉哇，这是世人真正可怜。这叫做贱民，卑贱的贱，改翻作贱民。所以，伫印度社会内底，迄个较危险、较无人要做的工作，拢差不多即个族在做。因的生活情况差不多甲咱读圣经内面迄个患着太过病、大麻风病的人共款，因得住伫城外，家己成做一个 ghetto 伫迄个所在生活。印度的种姓制度是，那联婚，你若互相婚姻的关系，毋是。下面的人甲顶面这个阶层的人结婚，伊的身份就跳对顶面去，毋是，因是你若结婚，你的身份就跳落下底。所以安尼就是讲，你伫上下面这个根本就无机会，你搁安那跳就是上下底。所以伫这个社会内底，因无法度通活出迄个上帝所创造迄款的人的尊严甲人的价值，迄拢无。系这10几年来。这个达利这个族有真侪人，因要信基督教，无这个信仰。因知影这个信仰会帮助因要怎样活出人拢是上帝所创造，有人同等迄款的尊严。普世世界嘛是为着因伫举行真侪神学研讨会，一直伫向印度的社会来提出这款的挑战。因嘛是上帝所创造的人，嘛是上帝所疼的百姓。为什么伫恁的社会、伫恁的国家无法度通活出上帝迄款的形象？这款的挑战，过去伫南非的时代嘛有。南非的白人甲黑人中间嘛是共款。白人认为黑人伫圣经内底，伊个会当去圣经内底找，圣经内底就写，恁就本来就爱做人的奴隶。所以嘛是通过普世教会一直开研讨会，一直对南非的白人的教会也是社会提出迄个挑战，最后到并轨。所以今仔日所咧做工课嘛是共款，对印度嘛是共款，望上帝所创造的人类到尾拢会当活出迄个有上帝所创造的人的尊严伫迄个所在。所以，生活伫北美这个所在，表面上看起来真好。你若要一日一日安尼过，拢会当过甲真好。我来这个所在所享受的，感觉讲哇，树仔拢真青翠，空气真好。毋过这边来，那像有小可花粉症啊，我的目睭，我安尼个无啥爽快安尼。只有这个啊，无其他看起来，拢感觉讲真平和、真水的一个所在，总是。对咱的挑战是，咱要怎样开阔咱的心胸，搁去关心，伫咱想象袂到，还是伫咱看袂到的世界另外一个部分，还阁有真侪人在受苦，因无法度通好活出上帝所创造因的形象，甚至嘛无法度通好享受咱日常生活看做。真平常才会四周围才会花目青翠这款的环境，对咱来讲，拢是一款的挑战。总是也望咱要怎样伫咱的生活中间，将咱的信仰活出伫咱的生活中间，特别伫温哥华的地区，还阁有真侪台湾人。因也未捌信主，咱拢迈向一个愈来愈老迈的这个年纪。
老人有老人所拄到的问题。我咧牧会时，常常会甲会友讲，我今年70岁，我牧会时60几岁，我讲啦，60几岁以前发生的代志，我大概抑个心内抑个有一个图像，一个 picture。但超过我的年岁，我还未经验到，我都无一个 picture，将来会拄到安怎毋知。我教会内底有真济老大人，当时即个身躯白痛，无着骹无好，无着对答无好，当时爱找医生。阮教会有几个医生，嘛拢笑笑甲伊讲：上帝创造即台机器，你已经用70年、80年、90年，若小可对答有问题，嘛爱小可模拟一下，嘛爱小可修理一下。所以你毋通错误期待讲，你的身体经过医生甲你看了，你阁会当复到亲像30岁、40岁、50岁迄款的状况，无。伊讲你得要学习，要怎样甲你现在的身躯的状况来三甲斗阵安尼活落去，用欢喜的心来领受。当然，要阁会当振动的时阵，咱尽量振动，尽量来保持家己的健康，互咱的人生的尾半段会当悠闲，会当活出迄个有尊严即款的生活。台湾平均卧床的时间是7年。你会知影讲，一个老大人，伊若卧床，拢袂当出去，袂当好好行踏，都要等人家己照顾。迄7年是偌歹过，所以望咱即摆今仔日若拢会当来礼拜，表示讲咱的身体拢要用，还阁会当家己开车，还阁会当家己行。望咱会当好好来把握上帝所予咱的性命，然后在咱的信仰做头的，做咱的头的是上帝，然后伫咱生活中间要怎样尽职，将咱的生活会当活出上帝，互咱的每一天拢会当活了真好势，真做人欣赏的一个快乐的一个老人。当然，咱中间还阁有真侪少年人，无要紧。但是，这老大人，咱要怎样活出迄个应该有迄个欢喜快乐？会当活出欢喜快乐，除了你了解你的信仰最后所敬拜对象是什么人以外，然后要怎样经过这个来活出一个欢喜快乐的人生？安尼，对你的囝儿逝世，就是一个真水的见证；对其他的老人、无信的老人，嘛是一个真好的见证。就用咱的生活来成做一个上水的见证，来献予咱的上帝，做一个芳芳的祭祀。请咱三甲祈祷。主啊，感谢你赏赐阮每一人有无同款的年纪，也互阮伫无同款的社会环境中间来活出你爱阮活的款式。互阮人生不管伫什么款的场合，拄着什么款的挑战，不管是金钱、权力、财物，互阮会当较赢，因为阮知，阮一生中间上界忠诚最后的。就是上帝你，互阮保持着这款的信仰，来过阮人生的每一天，也互阮人生的每一天会当成做一个芳芳的祭祀，互上帝你欢喜。阮安尼恳求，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